大家好，最近的一段时间有关中国开始严查双重国籍的说法，在海外的华人圈可谓是迅速的发酵，并不断的被传播跟放大，逐渐引发了一种明显的集体焦虑。那么围绕这个话题，有些媒体跟社交平台陆续流传出来了多个案例的版本。有些报道声称，某加拿大籍的男子在入境的时候，因触发了系统的预警，当场就被边检的系统核查。也有说法提到一名已经入籍加拿大、长期居住在国内的女性，被民警上门通知，要求依法注销户口。还有说到包括澳大利亚的华人，被描述为在出境的时候，因为系统的预警被拦下来，不仅仅机票作废，还面临着滞留罚款。那么这些案例在网络上被反反复复的转发，也很快在华人的社群里迅速的扩散了开来。那么在信息并不完整、背景也不清晰的情况下，很多人其实非常难去判断这些说法究竟意味着什么。这到底是新的一轮真实而明确的政治转向，还是零散的个案在特定的时间节点被集中的放大了呢？是制度层面的变化，还是执行层面的差异？又或者说，只是一些群众在本来就高度不确定的环境里面，对潜在风险的一种本能的放大？也正是在这样的一个语境下，不少原本计划在圣诞节跟春节期间带着全家回国探亲、度假旅游的海外华人，就开始反复的追问一个问题：如果自己也存在所谓的双重国籍身份，那么这一次的回国究竟会不会遇到麻烦？会不会在入境或者出境的时候被拦、被查，甚至要求滞留先处理自己的身份问题，才能最终被放行离境？今天的这期节目，我们的目的不是去制造任何的焦虑，而是基于公开信息、制度的逻辑跟长期的观察，来谈一谈几个最重要的核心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所谓的严查双重国籍，是否真的意味着中国在现实的层面已经正式启动了一种系统性、明确化的执行方向？因为大家都很清楚，在法律层面，对双重国籍的态度本身一点都不模糊，真正关键的是在执行的尺度跟执行的方式上，是不是真的发生了变化？那么在讨论这一点之前，我们首先要做的并不是急着去下判断，而是先回到一个最基本的问题，就是刚才这些在网络上被反复传播的案例，它本身的真实性跟可信度到底有多高，而它们的来源又是什么？如果咱们仔细的去追溯这些报道，会发现一个非常明显的共同点，就是绝大多数所谓被查、被拦、被要求注销身份的案例，主要都集中在了一些海外的华人媒体跟论坛的平台上，比如说像文学城、家国无忧、约克论坛等等。而国内的转载来源也更多半来自于网易这种平台上的自媒体账号或者是内容的聚合，而并非是记者实地采访或者是官方的发布。与此同时，我们再来看一看另一边，真正具备权威性的官方渠道跟主流的媒体，包括我们都知道的中国国家移民管理局、出入境管理部门、海关系统，以及新华社、央视、人民日报等等中央级别的媒体，乃至地方层面的官方新闻渠道，几乎根本找不到任何关于启动严查双重国籍的正式报道，政策说明跟执法通告也通通没有。这不仅仅是没有明确的政治文件，甚至连一条地方性、阶段性的新闻都压根没有出现过。而更值得注意的是，这并不是第一次出现类似的说法事实上这一类型的新闻几乎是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在华人圈里反复的出现一次。大家看看这幅截图，基本上是类似的内容，在2017年就有了，也说的是全面的审查双重的国籍，而每次基本上都会配上几个看似具体的个人案例，再叠加一些系统升级、全面联网、专项清查等等的表述，就很容易引发大家的情绪共振。但是最终却始终缺乏来自于官方渠道的确认。那么这类型传播规律的本身就让很多人不得不对整体的可信度打上一个非常大的问号。那么当信息本身变得模糊，判断就不能再建立在这个案例的叙事上面了，咱们就必须回归到最稳定的锚点，那就是法律文本本身。中国的法律究竟是怎么规定双重国籍的呢？现在我们看看基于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籍法关于双重国籍，中国法律层面的态度其实一直都是非常明确的。在国籍法的第3条里明确的写到了，中国人民共和国不承认中国公民具有双重国籍，这是中国在国籍问题上的基本原则，这一点不存在任何的争议跟模糊的空间。同时在中国人民共和国国籍法的第9条也明确的规定，定居外国的中国公民自愿加入或者取得外国国籍的，
即自动丧失中国国籍。这一条也是中国法律关于双重国籍的最关键也是最核心的一条了。但是在这里需要特别说明的一点是，这里的自动丧失这4个字指的是国籍法律关系的变化，而不是某种即时的处罚或者执行的动作。国籍法本身它并没有在这一条上进一步的去规定，如果这一状态被发现，应当如何处罚、如何执行，或者必须在什么时间节点完成哪些手续，这一切都是空白的。至于现实层面的后续影响，那么这更多的体现在一些行政管理的层面。按照现行的制度，在丧失完中国国籍之后，按道理来说，相关的人员呢，通通需要去依法注销中国的户籍跟居民的身份证，就不能再享有中国公民的权利跟义务了。那如果继续在中国境内生活、工作或者暂留的话，则需要按照外国人的身份办理相应的签证、居留跟停留的许可。这些做法更多的是行政管理上的衔接安排，而不是国籍法本身规定的惩罚性的任何的后果。也正因为法律在这里只规定了国籍的状态认定结果，却没有配套的写明发现之后的统一执行路径，所以现实中我们也能看到非常多围绕着双重身份问题才会出现，包括一些执行上的弹性、个案的差异，以及被外界不断放大的各种解读。现在就从我自己身边的情况来看在做这一期的节目之前呢，我也专门去向一些身边持有双重身份或者身份情况比较复杂的朋友做过一些了解。他们无论是从北京、上海这样的内地一线城市出入境，还是说通过香港往返深圳，无论是出境还是入境，在最近的3个月甚至半年内，他们的经历都非常的一致，就是并没有出现任何被拦、被查、被要求处理身份问题等等的一个情况。在这些人当中，他们有很多是长期生活在海外，定期回国探亲，也有一些呢在国内外频繁往返的。从他们实际的经历上来看，出入境的流程其实并没有发生任何明显的变化，更谈不上形成一种普遍可见的执行收紧的方案。那么我们想想，如果所谓的严查双重国籍真的已经成为了一项由中央层面统一部署、从上至下推进的明确执行方案的话，那么它在现实当中，它就不太可能表现为有的口岸严格执行，有的口岸毫无动静，对吧？那么接下来咱们与其去反复纠缠个别的案例到底是真是假，其实更理性的一种做法，咱们先承认2个事实。第一呢，就是法律在执行层面的确存在着长期的灰色空间。第二呢，是零散的个案也无法代表整体的方向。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下，如果咱们继续围绕着这些个案去打转，其实它的意义并不大。真正值得分析的是，咱们把这个问题拉回到制度层面，从更理性的角度上来看，这条法律本身到底从什么时候开始？那如果真的实施，那么为什么偏偏是现在当下才被解读成要开始严查？那么在分析完这些之后，我相信大家基本上就能去分辨它的真伪了。事实上呢，中国不承认双重国籍，从法律的意义上来看，正式的起点能追溯到1980年的9月10号。这一天呢，第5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3次会议通过并实施了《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籍法》，以法律形式明确的规定，中国不承认中国公民具有双重国籍。所以从法律效力来看这一规定至今呢已经实施了40多年，并不是一项新出现的法规安排。那么为什么偏偏是现在又被很多媒体解读为正式启动全面排查呢？那么根据一些舆论给出的解释，就是核心的理由其实非常简单，说白了就是技术条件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他们的逻辑是，随着近年来科技的快速发展，包括人脸识别、指纹鉴定、虹膜识别等等逐步的一个成熟，同时呢，出入境管理的系统、海关系统、公安系统等多个部门之间的数据也不断的打通联网，个人身份的信息对比和筛选的能力被大大的提升了。那么过去呢，我们依赖一些人工判断难以识别、难以整合的信息，如今在技术层面上已经完全具备了更高的准确性跟可操作性。我们乍这么一听这种解释好像有那么一点点道理，至少从技术层面上来看，现在确实是可以说做得到。但是我绝对相信，这并不是今时今日才有的解决方案。应该说，在早几年，这些技术就已经完全非常的成熟了。而且同时还有一个更重要、更现实的问题，必须被认真的问出来，就是中国为什么要这么做呢？法律归法律，执行又是另外一回事如果真的要一刀切，它所带来的后果是利大于弊，还是恰恰相反，弊大于利呢？其实有一个所有人心里都非常清楚的答案，
就是双重身份从来都不是极少数人的偶发现象，尤其是在一些商界、高净值人群、社会资源更集中的圈层里，这种情况并不少见。或者说的更直白一些，在这些人当中，拥有2本或以上的护照，甚至同时有多重身份，基本上就可以说是标配2字。那如果这件事儿真的被一刀切，全面正式的去推进，那后果绝对不是有点影响这么简单，而是会带来立刻系统性且不可逆转的冲击。而第一件事情很大几率会发生的，就是引发大规模的资产抛售跟资本的外逃，从而严重的冲击中国的金融市场稳定。原因其实非常简单，如果国家强制的要求在中国户籍跟外国国籍中2选1的话，那我相信大部分的人就会担心失去外国国籍所带来的国际流动性跟法律追溯的避风港。而在绝大部分的情况下，我也相信他们会选择保留外国的国籍。在这种前提下，他们留在中国境内的资产立刻就会面临2个核心的问题。第一，就是身份变化带来的法律不确定性，而第二，随之而来的税务、合规、转移、继承等等一系列复杂的程序。如果你站在当事人的角度上去想，这种情况下，资产本身就不再是相对安全的了，而是变成了一种潜在的风险源。我们不是说它一定会出问题，而是你已经无法确认在未来的1年、3年甚至5年内，它会不会在某一个节点、某一个环节被卡住、被限制，或者被重新的改写它的定义。而面对这种不确定性，最直接、最快的解决方式，就是能把变现的资产全部变现，能把能转走的资金尽快的转走。虽然我们也说中国拥有严格的外汇管理政策跟制度，但如果真的走到那一步，我相信绕道而行这4个字根本难不了他们。而且一旦同时启动撤离，这个量级在极端的情况下，甚至可以达到了万亿级别，都一点不夸张。而这对于当下的中国经济来说，它的打击是致命的。而另外还有一点，就是本身中国现在的经济就在于下行压力之中，投资、消费、就业出现了明显的下滑，房地产跟地方的财政仍处于紧绷的阶段。那么在这种背景下，一旦因为身份政策的明确化而引起大规模集中的资金外流，它就会迅速的传导到投资收缩、企业倒闭，甚至是就业恶化和消费的进一步下滑上面，而进一步的放大整个社会层面的不稳定的风险。所以咱们现在如果把技术成熟作为现在开始实施这一政策的主要节点解释的话，从逻辑上来说，我认为是站不住的。对真正的政策制定者而言，决定是否推进这类型的事件的关键从来不是能不能查得到这么简单，而是整个宏观经济跟社会结构能不能承受得住，这才是关键的所在。而还有更重要的一点，其实大家心里也都很明白，那就是在中国现有的体制内，包括各级的政府官员、重要岗位的人员当中，他们的家人、亲属甚至是本人涉及双重身份或者复杂国籍的情况的绝对不在于少数。在这样的现实下，如果真的要在内部推行一套全面、系统性、可追溯的严格机制，那遇到的阻力首先就不会来自于外部，而是来自于政府体系的内部结构。因为一旦动真格，这不仅仅是一个制度执行的问题，而是意味着很多的官员他们的退路将会被彻底的切断，甚至可能会引发官场层面的连锁震荡。所以说，在这样的一个现实背景下，他们怎么可能主动的去执行一项多年来都未曾执行的法律，最终搬起石头砸下自己的脚呢？所以从我们对中国治理方式的理解来看，更大的可能性并不是一刀切式的全面执行，而是继续保持一种原则明确、操作留白的状态。法律可以一直摆在那儿，态度呢也可以一直非常强硬，但是真正落地的时候，他们往往会更倾向于给自己保留足够大的灰色空间跟操作的弹性，因为这对管理来说就更加方便、更加可控。就像大家所认识的谷爱凌的案例，对吧？这就属于典型的特殊人才、特殊处理。作为中国冰雪运动的标志性人物，他将继续代表中国参加2026年米兰的冬奥会。除此以外，大量在半导体、生物医药、人工智能等科研以及金融领域的顶尖专家，其实他们也都持有海外的国籍。那么中国政府希望通过默许某种程度上的模糊，来吸引这些高端的人才呢回到中国工作。但是如果一旦真正的彻底切断，这些人才可能就会因为家庭、子女、养老问题等等选择不再回到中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官方其实是通过对个别顶尖人才的政策灵活性，在不修改国籍法的大前提下实现的人才留存。换句话来说，双重国籍这件事儿很可能就会一直被当作是一种可用的工具，
而不是一条必须统一贯彻到底的铁律。平时不一定会主动的全面清查，但是在某些特定的场景、特定的人群、特定的风险点上，一旦政府需要，它就可以拿出来作为依据去处理个案。那么这样做的好处就是既维持了法律跟制度的威慑力，又避免了全面推进所带来的系统性上的成本跟不可控的后果，同时还能够在执行上做到按情况处理、按对象处理。相比起一刀切来说，我认为它更符合中国现在的逻辑路径，以后也很可能在一定时间内继续推进这种既定的原则，有弹性、有选择性的执法。说到这里，我并不是鼓励大家去持有2本护照，或者建议大家继续保留所谓的双重国籍。我今天所谈的、所说的，只是一个相对客观的角度，跟大家一起判断最近这些新闻跟传闻本身的真实性，以及他们在现实中到底意味着什么。至于要不要去主动注销中国的国籍，这本身就不是一个可以一概而论的问题。每个家庭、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也一定会有各自的考量。有些人可能会认为，即使长期生活在海外，保留着中国的身份，在现实中确实存在着一些便利，比如说，如果在中国的旅游跟出行更顺畅的资产交易的安排，房产或者其他财产继承的问题，以及医疗、医保、退休保障方面的衔接考虑等等，这些因素呢，都非常的现实，也直接关系到个人跟家庭的长期规划。但与此同时，这种做法也受到了很多的批评跟谴责。那么批评者最核心的逻辑其实就是一句话：他们的权利跟义务不对等。他们认为有些长期生活在海外的人就已经不再向中国纳税，也不再承担完整的公民义务，却通过灰色的空间继续留在了体制之内，享受着由境内纳税人共同承担的公共资源，比如说医保的报销、退休的待遇、低成本的公共服务等等。那么也正因为如此，这种行为在很多人的眼里常常就会被形容为一种哪边有好处就往哪边靠的状态。争议的焦点并不只是个人的选择本身，而是这种选择叠加在了制度之上，对公平感带来的严重冲击。我个人的做法呢，却是在我加入加拿大国籍之后，第1年回去中国，就已经彻底办理了中国国籍的退出手续了。原因也很简单，因为我在国内并没有刚才所说的需要去依赖中国身份去处理的业务，也没有什么所谓的复杂的资产结构需要长期的去操作。虽然我的父母跟亲戚呢仍然在国内，但这几年我其实也一直在用我的加拿大护照回国，无论是坐飞机、高铁，还是日常各项政府事务的办理，包括银行开户、手机开卡等等，我完全没有感觉到有任何明显的不便，甚至也没有遇到任何额外的阻碍。至少这是从我个人的经验上来说，用外国护照并没有对我回中国的日常生活造成任何实质性上的影响。当然了，这只是我个人的情况，并不一定适用于每一个人，因为每个人的家庭结构、资产安排、现实需求都不太一样。至于有没有可能在未来的某一个时间点，中国呢因为外部政治环境的变化或者内部经济结构的调整，真的出现了对国籍问题更加严格的审查或者执行呢？这个问题我相信目前谁也给不了一个确切的答案。但是我们今天所有的分析，更多的是基于当下的这个阶段以及当下的现实逻辑所判断出来的。如果在视频前的您最近有过回国的经验，或者您在现实中有遇到过传闻中所提到的那些情况，欢迎您在评论区里把自己真实的经历跟感受分享出来，让大家在讨论中看到更多真实的样本。同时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分享您对双重国籍持有者的看法。节目的最后呢，再次感谢大家的收看，让咱们在下一期的视频再见。